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黄药师。我们今天分享一些药局会遇到的事情。通常你有症状，你会来到药局找药师。那这时候就有两个选择，是使用西药呢，还是使用中药？那我们今天来讲讲中药。其实中药有很多的成方制剂，那针对一个症状，例如说咳嗽，其实有很多的选择。所以如果今天你有咳嗽的症状，选择中药的时候，一定要先问药师，产品之间的差异在哪里？有些产品是适合做保养用的，有些产品是用来急性治疗的，但不能用来保养，因为会有相对应的副作用。所以大家到药局的时候，切记不要听信周边的亲朋好友跟你说什么东西比较好用，一定要咨询药师才能够对症下药，对你的身体才会比较好哦。